到你了。哎。 到你跟前叫到你的时候，你跟我说啊，只要有都可以给你安排，只要有这个东西都可以给你安排。好，酸菜跟上了，茴香啊，茴香大肉啊，茴香大肉。 来606啊，607在不在？中间带走啊。米线啊，不一定是30个人。但是这会儿也得20。韭菜先拿。这个样子啊。608在不在？大肉、韭菜、酸菜、茴香，大4个茴香。哎，这是他的，他的2万多是，这都是你的。对，给你散，已经出来了，给你散着。 像梦中的世界。这个别碰。别再说是谁的错。等一下。 支付宝导赏4块，多谢支持右气菜盒。612在不在？先拿一个大肉啊。613在不在？在。韭菜。茴香还要跟啊，茴香还要跟。往上带，啥都听不见，往上带。你咋知道啥都听不见？啊？我那么大声音啥都听不见，我这个乖乖。能听见吗？我说话你能听见吗？啊，你摘了耳机。你放我跟前给我嘛，拿来嘛。强子，没格局啊，小对，没问题。让你再落实一看，对。来，行了，到614了。孜然鸡肉不用等，来，谁点直接来找我。孜然鸡肉，2个孜然肉640。稍微等一下啊，只有3个肉，他2个都分完了。你是多少号？来，638、640。你多少号？一个626，一个6，一个回家。
等一下啊，大肉要等啊，大肉要等。来，这624有没有？还没到啊，还没到。大肉还差一个。But it's not the same. Time won't turn, clock won't bend. 穿上2、3个孜然肉，混香肉包上3个，混香大肉多来啊！鸡肉包3个。混香大肉多来，韭菜穿插。等一下，等一下啊！鸡肉这会儿也没有了，要等啊，啥都要等。鸡肉刚刚拿完了。615在不在？带走啊！带走，你帮我切一下吧。好，等一下啊！616在不在？酸菜带走啊！酸菜，啊，610啊，来，酸菜来酸菜。好，等一下啊。大肉等一下还没出来啊，610。来，580过号了，来，韭菜、酸菜、混香孜然肉，韭菜。穿插孜然肉了没有？酸菜。617在不在？再拿一个韭菜啊！有啥给你先拿，那个要等一下啊。很快了啊！你多少号？610，把差不多收了。对，大肉等一下啊，大肉2分钟。来580混香，还差个孜然肉，差你个大肉，差他俩一个孜然肉。啊，你这听话。来，好了。归我啊。好。好，来。把大肉再上啊，大肉混香，再跟进一点。619啊！你看地方太紧张了，不过马上就是要换大锅，必须要换。给厂家沟通一个，做一个，哪怕那个定做没有限时的。有的锅它太深了，没办法弄。是的，要换大锅。混香啊！
来618在不在？618有没有？618有没有？619有没有？619有没有？这吃是不是？妹子。来吧，来吧，妹妹来。啊，他只是前半天，他下午要管娃嘞，他娃咱还没上幼儿园嘞，他是这2天。 620带走是不是？啊，带走。来，韭菜茴香啊。啊，对。好。茴香。这茴香啊。对。韭菜。 我的天哪，咋钻茴香锅了呀？孜然肉啊，这是大肉，你这是一定要点一个吃嘛，看不懂。 我点懵了呢，他一个吃嘛，点2次嘛。向下出孜然肉，我一看是大肉。这才几天？我多少？30。30。茴香不行，这酸茴香锅了，你知道吗？这个。你多少个？稍微等一下。629米线好了，629，627来，627。茴香没出来这味儿，就是茴香这看到这是。627是的，20分钟。627来，大肉酸菜是不是？来，这吃没带走？这吃没带走？大哥，他来个629的米线好了吗？是的。那继续端，继续端。629人来了，2个酸菜1个大肉。是的，我知道啊。没有啊，这会儿没有现成的。孜然肉马上，孜然肉马上出来，你俩1人1个，马上出来啊！1分半啊！622。完，其中1个我等我吃完我带走。那你是那奶的3个？我知道，那咋弄？3个全切？不，切2就行。我在这要切2，好。等我吃完了我带走。可以，没问题。吃完来找我啊，欠你个茴香啊，不客气。这又是12分，谢谢。
来580。来，好了啊。大肉点1个芝麻啊，散肉点2个芝麻。支付宝导赏23块，多谢支持右。623，带走啊。哎，那个只能给我一个不？可以。来。624，韭菜混响带走啊。对。混响。韭菜。625、626、626，大肉混响啊。好。明天就来了，你看一下。大肉。明天就来了啊！明天休假。别人也来见速度不停的转啊！来。628。好。那个孜然肉真的，那还有一个。来。629，629有没有？629，来2个大肉带走啊，是不是带走？啊，你在哪吃呢？来，631，你现在说你要咋弄？韭菜、酸菜现在都有现成的，啊，你可不敢换，一换都没了啊。刚好俩韭菜俩酸菜，一会儿里面拿大概一套啊。把那个抬起来。关了，咱一看啊，别把手上了，是吧？别给我拿两个。没问题，来。来。好了，现在变频道变到韭菜上来了啊！韭菜是主角，酸菜会。63、62。